于这小子在校尿床为老母亲盛垃圾袋的事情，相信大家也听说了。当然，他自己也分析了原因。不对的，太假了，你不早知道呗。后来在老师的帮助下，天天喊他起来窝尿，还是有进步的。这是我炸的裤子，不是炸的床，不是炸的床。进步了，家人们，该说不说，他虽然尿床，但还挺懂事。你在干嘛？我在洗炸尿的裤子啊！你忘记我们有这个了吗？这是冬至玉兔 2.0 Pro 洗烘套装，洗衣机有 UFB 超微泡2.0，好多丰盈绵密的泡泡哦，有它每天都是干净的仔，洗完直接放进烘干机，6重精密滤网，毛屑粉尘通通都能除掉，也不担心有毛屑残留。而且机器是我最喜欢的黎川白配色和纯平全嵌设计，放哪都能服服帖帖。哇，好干净，毛毛都不。后来我就过上了收盲盒礼物的日子，而垃圾袋却鲜少收到。送给你的你。谢谢。